那每一个侯家官是不是有不同的寓意？哎，或小故事啊？是因为有那么多种，是因为每一个侯家官他戴的面具都不一样，然后根据他戴的不同的面具来决定他的身份。而且最主要，我们老爷子九十四岁的魏一鸣老师，他现在又重新研发了这个戏曲系列性的这个形象，比如那个断桥的这个青蛇白蛇，还有许仙。哦，就是从古老的侯家官这个面具都是京剧脸谱，现在呢就是进一步呢就把它改进了。第一步呢先走到咱们的国宝熊猫，侯家熊猫。哎，老先生，能不能叫我们的企业家呀上去拆一拆，也看看他们到底有没有学问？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好不好？好，自告奋勇吧，就是中老年就行了。中老年，我这真是钢铁直男战队。这个应该是防疫的那个，对，您很厉害，防疫抗疫题材的吧？抗疫题材的，这个最好猜之名，你猜个男的。我就算了，我就认得孙悟空，其余的都不认得了。这个是葫芦娃吗？葫芦娃，葫芦娃脑袋上不长角，这是小龙人吧？哪吒，这是哪吒，我觉得哪吒也不是啊，哪吒那是发簪，这又不是角。这个有个鹿角，这是龙三太子。这个是2019年在河南郑州开那个全国民运会吉祥物龙娃中中。那您看我这个呢？这个好像像我们东北的年的时候，那个大头人儿，我觉得是那种。我们杨柳青年画里边那个鲤鱼跳龙门那个娃娃也长这样，对，也长这样。杨柳青大娃娃也长这样。恭喜你100分，福娃。福娃。哦，哎，这个太对了，是福娃。因为我咱天津的嘛。对，天津年画里就有这个，一般怀里都抱个鱼，是，对，那我们就不叫猴家冠，我们叫猴家鱼，那鲤鱼跳龙门。对，我一直好奇那个辣椒是怎么个弄法，什么说法？辣椒是干嘛用的啊？辣椒对吧？还有这抽旱烟摇蒲扇的这老大爷，这两个，对，这上头没有葫芦娃，但是我看葫芦娃要救的爷爷在这儿。您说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啊，他这个前身，也就是没带来。他就是渔翁，就是也可以叫姜太公，哎，钓鱼，他那个钩也是直的，很形象。老爷，你没有注意细节，这个小鱼篓，鱼篓许多小鱼呢，你看这个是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打过鱼了。哦，还真有鱼篓，鱼篓有鱼。这是打了鱼，钓了鱼，今天呢是在这里悠闲着。卖鱼呢？哦，今天是卖鱼。这是不是得眼睛好才能把它做出来呀？对，就是我们做到多少岁，你觉得就做不了了？有这个？我们的魏一鸣老师现在94岁了，但是依然还在做。这是你们看到的我们那个包装袋上的老爷子，因为他年龄有点大，所以没法来。是我们魏田军老先生的父亲。今年64。啊，我父亲。今年94，还在做高寿，对，还在做，而且是我来参加咱们非你莫属活动的前，在今天是前10天，94，他眼睛怎么样？眼神还那么好，非常好。这就是来的前一天拍的照，给咱们当场画。哎，那魏老师，我有一个问题哈，那你看您是父亲把这个手艺传给了您，您是第4代，然后您又把这个手艺传给了我们王老师，在这个领域里面，我们现存可以做这样的传承人总共有几个呀？传承人就我一个人，侯家官是全国独有，徒弟也是第5代传承人。那老师，我很好奇啊。就是哎，为什么小王老师有那么幸运，就做你的第5代传承人？对，我也想问，当时什么条件？王老师为什么是什么机缘巧合对这个侯家官感兴趣呢？是因为什么哈？我是来自郑州市第106初级中学的美术老师，因为看了一次报道这个魏一鸣老师的纪录片，然后当时魏一鸣老师的一句话非常让我感动。因为他说他害怕中国唯一一家侯家官害怕他失传，所以当时非常的热血沸腾。然后后来郑州有一个这个非遗项目的展示活动，然后我就去参加了，我想去看一看
我想看看能不能找到这个侯家官，是否有幸去到那儿，真的就让我遇到了，遇到了韦天君老师。好幸运呐！魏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当时王老师找您想学侯家官的时候，您当时的心情是什么样的？当时我对王老师学习侯家官是非常感谢的。第二呢，通过王老师对侯家官这个理解和认识和支持，心里感动了。晚上我去看我父亲，老父亲听了一下也很高兴，因为这里边我儿子就是现在30多岁，希望他传承侯家官，但是做这个他做不下来，感觉有点失望，可能在自己家人的身上有点传不下去啊。是，我想问您一句，咱说真心话，侯家官有一天这个非遗传承他不姓魏了，他姓了王，您心里乐意吗？我父亲都乐意，我更乐意，真心的乐意。